今天的奥运点兵呢，要带大家走进中国跳水队。我们要认识两个小伙子，林月和火亮。这两位小将呢，都是天资聪颖，不过以前在国际大赛的单人比赛当中呢，都一直没有找到状态。但是当这两个人组合在一起的时候，所产生的力量就远远不是一加一大于二能够形容的了。我们一起来认识他们。在这位中国跳水队资历最深的老教练眼中，林月和火亮都是很有潜质的运动员，就像他带的郭晶晶和胡佳能够在奥运会上获得冠军一样，这两个小家伙同样有机会在北京奥运会上大放异彩。16岁的林月在主力阵容中是年龄最小的男运动员，别看年纪不大，但却有点少年老成，训练时兢兢业业，甚至有点不苟言笑。不过不经意间，你还是能看到这位严肃少年的小顽皮。他的个性比较沉稳，在训练上的悟性比较好。这些就是向后的动作。对于一般跳水运动员来说，这样的动作算是难点，而对于他来说，掌握起来却并不困难。然而技术难点的突破并不意味着就一定能够站在领奖台的最高处。2006年的世界杯和2007年的世锦赛，初出茅庐的林月都因为经验的缺失出现了明显的失误，而没能如愿在单人项目上登顶。在上个月的水立方中，林月第二次走上世界杯的战场，向冠军发起冲击。然而巨大的压力让他发挥失常，甚至没能跻身三甲，仍旧壮志未酬。轻松一下变化特别大，在鼓励自己的时候比较轻松，然后站上去的时候就紧张了。好在这样的压力在双人比赛的时候由于火亮的出现得到了缓解。比林月大2岁的火亮看上去古灵精怪的，很是调皮，所以感觉上要比沉稳的林月小了几岁。那本身来讲跟一般小孩不太一样，但那训练的悟性啊和那个灵气它是很好的。其实聪明的火亮掌握了一套高难度动作，他的成套动作比林月高了0.2，比周吕欣更是高出0.4。然而顽劣的性格让他在比赛中鲜有发挥。做手腕做基础两组还好。两组少了，两组少了，肯定没他没做吧？姐，你问你王鑫，接话呢？听见没有？去拿一个那去做去，那肯定是你的问题，去拿去。我们还没有办法。两个小伙子，一个是沉稳但缺乏自信，一个是机智却略显顽皮。在单人项目上，他们都有着各自的致命缺陷。然而当他们联手出战时，却好似双剑合璧。在属于他们的国际比赛史上，无论赛事大小，至今的战绩是全胜。2006年世界杯上，他们首度亮相就赢下第二名50多分，轻松夺冠。去年的墨尔本世锦赛，他们为中国跳水队完美收官，锁定9金。前不久水立方中的亮相，两人再次以优异的表现让所有对手臣服。一次次并肩站在世界冠军的领奖台上，也许没有单人项目的桂冠那么耀眼夺目，但是两副稚嫩的肩膀同样扛起的是祖国的荣誉和对未来的渴望。他们所肩负的担子比任何一个小孩都要多得多，大得多。那么在他们成长过程当中，不可能就说一帆风顺的，所以他们比赛当中出现一些反复，出现一些问题，我觉得很正常的。尽管面对镜头，两个年轻人并没有说出奥运夺冠的豪言壮语，教练也给他们的成败得失留出了足够宽泛的空间。然而透过这样日复一日的苦练，你还是能读懂他们不懈追求的决心。